这是庄士光老师为 LibriVox 所提供的录音《唐诗三百首》第一首《感遇》四首之一，张九龄。暗喻江九龄，过黄海上来，碧红不敢讲，七剑双翠鸟，照在山朱兮。皎皎点木点，点舞点万机。碧河还人迹，不明别姓恶。金鹅游翩翩，一切胡说八道。完。LibriVox 录音是公众所有的。